开始了呗。开始吧。第三个。好，这个录上了。然后第4个是这个踏脚，后仰。OK。然后这个。这个。第一步的把轮胎拿过来，做个全过程的哈。好，录下来了。啊。第二步。你可以先录入这个机器的效果。这就完事儿了。完事儿了啊。嗯。啊，这是后台。真有劲儿哈！嗯。一下就开了。再换个面哈。指一下这个面啊。嗯。我就要给这个，就是这个地方一般是拖太高。嗯。这要加上语言描述就更漂亮了。同理哈。董事长的新产品老狠了，连8胎带扩拆，1台机器全完成。你看这新产品了吗？看了哈。好，上。有昨天那点基础，今天录的就挺轻松的。啊。充气哈。这是200多。这不得充气才能扒吗？对呀。嗯。你看，这个翻过来，这块儿纸，这个必须翻上来了，是吧？嗯。好。好，第2层啊。到这头。
这看这块儿，得翻过来。你看是这面儿，给它整个。我到哪儿去啊？这边。我过来哈。这块儿，桥棍必须得支上来。是啊。扎得来。可以了啊。就完事儿。然后呢，在前面这块儿，再来一下哈。踩这个踏脚。以后给你来正点儿，让你流芳于气保行业。然后再踩这个。回来了。然后撞轮胎的时候，第一步必须得落在这个鸟尾嘛，必须得这样式的。再指一下。这指一下，这样行哈。明白。然后再踏脚。好。好，第二层还是一样。这是装踩哈。装踩，这个必须在鸟尾这块儿哈。然后这鸟头必须得多压一下。啊，这样。哎，完事儿，完成了哈。完成了，可以了 ，OK 了。等一会儿。完了。充气儿。哦，扒完再充，装完再充气儿哈。对。哦，是这么个过程。完，你再摁一下，给它做个样子。装充气儿光有点浮一下，是吧？对。完事儿了。看我这个表。这个空气表的。多大哈？到2.2的时候。好。哎，这样就基本就可以了哈。好嘞。那这就结束了，这个。我还得拧那什么气门芯儿。啊，那我把这个来特写，他没看那工具啥样，刚才似的。好，拧完了。OK 了哈。再给它补点气儿。再看这个表，这压力表，现在就可以。再来一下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那就停了。不，再等一会儿。然后现在呢是。好了，完了。